好，大家好，哎呦，我们现在不知道大家都准备好你们的披萨和炸鸡了吗？现在是12:30，那我们昨天非常紧急的联络到，随意的联络到了我们今天12:30的神秘嘉宾，就是 AU 还有 Howard， 那来陪大家一起在中午12:30一起吃披萨，然后聊聊他们在 GDB 的参与经验。好，那我们现在就把画面转到我们的线上的聊天室上。OK， 好，那AU 和 Howard 先跟大家聊一下你们现在吃什么吧。AU， 你现在吃什么？我现在在吃提诺披萨，是 V 台湾小松很常点的一个披萨的口味。那今天的口味是小番茄啊，拍成时钟的样子。那然后以及还有另外一个是香菇的披萨。OK， 那 Howard， 我们知道你在美食之都台南，请问一下你在吃什么？我在吃有加糖的布莱恩红茶，这样子，这是从台南出来的，肯定要加糖的哦。是半糖还是微糖还是全糖？可以请你推荐一下。不好意思，我愧对台南人，我喝的是微糖这样子。哦，这样有点逊掉了。对，好，非常谢谢两位接受我们的邀请。那我刚问了一下，听说两位之前从来没有见过面。嗯，不但没有见，连视讯都没有。哦，连视讯都没有，然后就把口罩地图完成了。对，我们可能连线上的通话沟通，那个群名或者是说 voice 应该都没有，就是打字而已，全从头到尾就是打字而已。对，所以哇，所以大家其实如果要看你们的协作内容，到 Slack 上就可以全文记录了，对吧？对，是的。哦，太好了，那非常谢谢你们两位。那我们今天先来自我介绍一下。三个关键字嘛，哈，可以想跟早上不一样的三个关键字吧 ，AU。我就是早上的关键字的中文翻译嘛，就是永续发展目标啊，台湾软实力，然后还有那我们加一个这个防疫国家队，哎。哦，酷，防疫国家队，谢谢你。然后 Howard 嘞，我的话应该就是很神秘的。最近生小孩，然后全职老爸这样子，然后半夜 coding 这样子。哦，有，我们那一天在 co-work 的时候，你说要加入那个小孩的哭声当做背景音乐。对，没错。好，那我想聊一下，就是两位都是 GDB 的参与者，我想问一下，你们最早去参与 GDB 是什么时候 ？AU 是什么时候？我记得我是在 IRC 上面，就是一个聊天室了，参与Hackathon 的第零次嘛，那应该是2012年12月1号，那时候是线上参与，纯线上。那到第一次的是2013年1月27的时候，那个时候就开始实体，就是有萌点这个坑了。对，我还记得萌点那个坑，因为那个。陈三一还有提坑，你帮他立刻做了一个注音版的那个俄罗斯方块。对，好，那 Howard 呢？ Howard 是什么时候？我大部分都是乡民啊，因为之前的话比较少在北部，所以其实有很多的实体聚会啊，或黑客松的话，大概都只能耳闻这样子。那最早知道 GDB 的话，应该是在太阳花学运那个 moment 之前吧。那其实很想要参加很久了，所以就最近就 GDB 的话，有在台南办啊，像去年的大松啊，或者是今年的闪密的话，就我们就这边就跳起来了这样子，终于可以实际参加了这样子。对，好，那所以那我们来聊一下那个关于口罩地图这件事情。那个口罩地图 ，Howard 其实有在不同的媒体上讲过说，你一开始其实花了5个小时的时间，是不是？大概5-6个小时的时间把出版做出来，就是那个超商回报那个版本嘛。那你怎么会想到要丢到 Slack 上来跟大家讨论？其实工程师都会有这种状况吧，你做完一个东西的话，你就想要收集点 feedback 之类的啊。那某种程度上你花了5-6个小时，然后也想要让大家看一下，自己做的东西能不能帮助到其他人，或者是说自己做的东西的话，对别人来说它是不是真的实用的，然后一些反馈之类的。
所以你就是二月初的时候把口罩地图丢上去。对，我记得你丢上去没多久，我们有在讨论，子瑜就讨论说是不是要在粉丝页发一个 SNA， 就是粉丝页发一个篇文来推广一下。然后那时候 AU 就出现了，他就说，暂时等一下。需求变更，需求变更，需求变更，好，可以讲一下需求怎么变更吗？就是需求变更的这个过程这样子。需求变更的过程就是在2月2号的时候嘛，那个时候因为其实在 Slack 上也已经看到，包含也有另外一组做 API 的朋友嘛，已经开始跟浩伟合作了，所以当时我就已经在想说可以怎么样来帮这个专案的忙。那刚好2月2号大概晚上的时候吧，我们院里面在讨论说，实在是必须要转变成实名制，不然的话，大家这个实体追着那个超商的物流车跑啊，骑机车追物流车的这个情况啊，实在是没有办法改善。对，那所以那个时候，我就问说，那到底什么时候要开始这个新的实名的制度？那院里面是跟我说，就是预计周一或者周二开始啊，所以我就是在2月2号的半夜11:26问说，那周一或周二开始的话，是不是已经有公务同仁已经洽询好的，就是超商口罩现况回报地图的作者？那或许我们出田出人，让他密切跟部会合作，是最快释出这个新的制度澄清资讯的方式。那所以这件事情大概就是那个时候就已经很清楚说我们必须要就是提给院长来讨论，所以在随后的礼拜一的我们有个口罩会议，礼拜一的口罩会议上，那我就跟院长这个 demo 了这个浩伟的作品，就是直接用我的电脑转过去这样 demo， 那院长就一下就了解，院长就说这个就好像说你的导航会显示国道拥塞嘛，所以你就改走平面道路啊等等的这样子一个情况。因为好比像说很多地图导航的时候，它会一条是红的，然后它叫去走就是不是红的那一条路嘛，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比喻，那后来我就用这个比喻，就是疏导啊分流的比喻，来跟同仁讲。那我们也很快就告诉大家说，哎，那这个需求要变更。所以我记得我跟 Howard 说需求变更的时候，其实那时候记者会还没开，好像是在开之前几分钟。那个我们发言系统说可以了，你可以跟社群讲了，就因为稿子写好了，不会讲错。我觉得第一是因为我要是再不讲，那 G0V 的 FB 就会贴了，贴了就完了。对，不要说这个，对不起，先不要贴，因为你们贴了超商地图，我们会很困扰。啊，是好，所以 OK， 所以之后我记得就开始涌入很多不同的参与者，对不对？就是就非常多的人进来提供他们也在做的，然后还有前端工程师。我记得我有看到一个非常赞的一个，是有一个新的前端工程师加入，然后他好像立刻就帮 AU 你画的那个页面做设计，前端设计是这样，是这样子吗？对啊，是啊。我觉得这个真的很有意思，因为我每个礼拜三在社创是 office hour， 所以每一个人都可以来找我，就是预留40分钟的时间嘛。那每小时排40分钟，比方说我每小时只有20分钟的空档，所以我就在那个空档里面不断抛出说，我们现在需要设计师来帮忙，或者是说我们现在这个 GitHub page， 要从本来的那个 HackMD 的排版，就是随便乱套一个 theme 嘛，那变成是一个就是比较有规则的、比较有规模的这个东西，因为之后很多人会用手机看嘛。那如果把他们都导流到 HackMD， 第一个我不确定 HackMD 撑不撑得住啊，然后第二个是说，大家也会需要一个及时更新的一个方法，那 pull request 比 HackMD 来讲，等于每个人改的他比较有 credit。那所以我大概是这样一个想法。那还有就是江云宗可能第一时间就已经跟我们接触上，所以也我们知道说他手上已经有另外一套地图，所以他的那一套地图是我们一个谈判筹码，等于是说如果 Google 不愿意赞助，那在江云宗的就排到第一位去了。那如果把他们的名字放在第一位的话，那最好就来赞助一下 Howard， 大概是这样，我记得是这样嘛，看 Howard 有没有补充。对，是的，是的，没错，就是其实在2月2号做出那个超商地图之后，那有蛮多的工程师也因为这样的事件就曝光，
其实他们也想到说可以做一些应用，所以在那个时间点的话，其实Google Developer Group 这边，因为我这边也是 GDG 台南，所以有蛮多的 Google 社群的开发者，他们也主动，是他们主动说，那我可不可以跳坑啊，然后一起协同开发。所以其实在2月6号的这一个药局版的口罩地图的话，老实说我没有写到程式啊，我顶多只是去修一些界面这样子而已，因为有蛮多的 expert 一起跳进来这样子，所以就用更多的 Google Developer 去变成是一个 team， 然后用这样的名义看看能不能敲一下 Google 那边可以 support 就是让可以用这样子。哇，那真的很棒，所以其实确实整个过程中就是一个协作的发生，对不对？然后其实因为除了在 GDB 平台上的协作，然后 GitHub 上的协作以外，其实因为我们去年开始也跟日本韩国的社群有一些协作，所以这个经验就很快的透过面海松的社群就传到日本去，然后他们那边也有非常好的回响。然后今天早上有提案的哈鲁桑，他就写了一篇日文的文章，然后韩国朋友就很快的翻成韩文，我想对日本和韩国的防疫也都有一些影响和帮助。对，那后来哈鲁桑开始那个东京都的那个 GitHub 专案，然后 AU 你去上面改了一个字，哎，是不是？其实哈鲁桑我们认识很久啊，之前 VTOS 社群去东京办 Cover Japan 的小区，那甚至还在面海松之前嘛，那我就是以一个一般参与者的身份去加入，那只是刚好也碰到一般参与者身份加入的一些内阁的朋友而已，所以等于是说 GDB 这个第二轨外交跟第一轨外交这个互相掩护的一个状态啊，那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一个模式。那所以呢，我就想说哈鲁桑现在提出这样子的一个就是等于给所有的人都可以用，那不只是他们日本国内，未来想要用这样子的看板让大家一目了然知道说当地的疫情的情况，我觉得这是非常值得支持的事情。所以我记得当时应该是 V 台湾的子瑜嘛，开启了这样子一个Google 的表单，那这个 Google 就是要大家上去翻译，那我上去翻之后已经大家翻的差不多了，那只是有一些文字的校正，那你也知道就是我只要看到错字就会所以我就改了很多错字啊，那改完错字之后就签名嘛，签名我就可以留言，我就留台湾 can help， 然后结果比我早翻的人也回溯的把他的留言变台湾 can help， 后来就刷了一排台湾 can help。 那但是呢，后来我们就发现说我们这个试算表它只用它的内容去套到国际化架构，它的上面那个栏位就是繁体字简体字等等的那个栏位，那个那轴就是 A 轴A 列，它没有使用，它的那个上面的那一轴其实是 hard code， 是直接写在他们的程式码里面的，那所以繁体字的体呢变成和制汉字的那个体啊 ，OK 的那个体，那所以我就想说，我们在 Google Doc 上面明明是就是繁体的体，会变成和制汉字的体，所以我就追到 GitHub 上面把它改了，所以你才会去 GitHub 改那一个字。对，那后来当然哈鲁就注意到就 tweet， 那后来对市议员就注意到就 retweet， 那市议员 retweet 到，那当然东京都知事就注意到，所以是这样一个概念。对，那个谢谢那个，其实我觉得纠正也要谢谢 AU， 因为其实你也常在帮我们改错字，我有发现。对，那其实就是过程中我发现这个过程有很多就是大家都是自发性的，我觉得这是 GDB 社群最我觉得最棒然后最感人最好的一个氛围的方式，就是每个人想他自己可以做什么，然后子瑜开了表单之后有很多不同的参与者就开始上去填表单，所以我记得好像是一个晚上就全部都翻译完毕了。对，然后真的是很棒的一件事情。那想问一下，那除了口罩就是口罩地图之外，接下来有没有想要参与就是 GDB 的什么样的计划？Howard 有没有什么未来有没有什么计划？在 GDB？ 有的，我们这一次就推坑最大的嘛，就是2020的撒密嘛，年度撒密嘛，年度撒密在台南这样子，所以欢迎大家共襄盛举，这是一定要来的。
哦，这个坑应该是年度最大坑哈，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本年度 GDP 最大坑。然后这个坑跟 AU 也有点关系吧？是不是？我记得好像哈，是我的这个上午就是测弹幕的时候，我有打一个2020撒米要赢嘛？那哇。小米的那个共笔文件，在开的时候，我就看到说奇怪，这个为什么出现我的名字？然后左挂号什么未征询还是征询的中什么之类的，我就觉得说这是不是有一点太 formal 了啊？明明就是一个社群共笔，我就直接在共笔上面说，哎，我那一天只有上午有空，那或者是如果你可以早一点的话，我就可以更有空等等。然后后来就是在小米坑里面的某位朋友，就看到了，哎，为什么我可以在上面留 comment？所以我们等于是用 Google 大代替了聊天室，就把时间敲下来了。那所以我那一天当然也会就是整天在台南，那跟大家一起参加这个 Summit。 啊，太好了。对，因为去年去台南面海松之后，就觉得台南实在太棒了，所以对，台南真的太棒了，我就是对台南充满爱，然后我觉得台南也爱我这样子，所以去那边大家都哇，简直是心想事成的感觉。就是我们稍微好就是问了一下，结果台南朋友 Howard、 新雅、好想就是武营，大家都非常愿意帮忙。对，然后 AU 也立刻上来说，诶，我的那个时间不可以，这个时间可以哦，所以我们已经把时间都敲好了。对，好，那所以就是12月，今年的12月3号、4号、5号、6号我们会在台南，那3号会已经跟日本、韩国、香港、台湾的面海松社群已经谈好了，我们会有一整天的面海黑客松，然后4号开始就是好想武营，我们会在各个不同的场地分轨去举办小松，那再来就是 AU 会在礼拜六礼拜天那边会有一场 keynote， 那也希望你可以留比较多时间跟我们一起参与分享这样子。对，那最后有没有什么有没有什么话要跟其他 GDP 的参与者讲？今天的线上大松感觉怎么样？我们超紧张的，真的超级紧张。对，不过到目前为止看起来还不错啦。刚刚有阿宅说，哎，这个体验太棒了，以后永远都不要出门了，这样好吗？哎，又觉得嘞？对，因为我觉得重点倒不是出不出门吧，因为其实在很早以前，我刚刚还特别去查了哦，就是在我们之前有过一次三个城市同时办的黑客松，就是七年前的第一次工地放领黑客松嘛，那就是在就工地放领黑客松那时候好像是高雄，然后好像台南也有，所以其实有做过就是多地的连线，只是那个时候没有这种就是预录简介啊、弹幕啊这种就是一大堆这个非常 social 的东西，所以我是觉得说确实我们可以看到技术的进步，然后以及大家彼此之间互相体验的这样子的进步。好，比方说我刚刚真的本来没有要吃披萨的，可是就是因为上午的关系，我就赶快这个订了披萨来。那披萨就是在我们开始录这个之前，开始直播这个之前，大概两分钟才送到哦。所以就是说它其实是可以起一个号召的作用，就是不一定大家都在家里，而是说大家可以在自己比较习惯熟悉的一些地方，那可以跨城市，那今天事实上是跨国的嘛，然后但是大家就可以吃一些一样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这是已经线上跟线下是已经完全结合的这样子一个情况，比起我们之前好像是如果是线下就不能连到国外的朋友，朋友的参与有限，或者是说我们是纯线上，那这样的话感觉大家就少了一些就是共同的体验，我们现在好像已经找出了一个非常好的这个互相结合的一个方法，所以我觉得这是很棒的。然后我刚刚看到这个弹幕上面这个子瑜特别说他只是贴那个 Google 表单啊，不是开那个 Google 表单，我们 credit 都要很小心啊。对，大家 credit 都要很小心哦。好，来那个我先讲一下，我们等一下会开放提问，大家直接在 random 里面可以问 AU 和 Howard 问题。那其实刚刚 AU 讲的，我觉得确实从七年前开始到现在有很多技术上的转变，那特别是其实讲到这件事技术上转变，我就会想到更早以前的毅力鞋，就是大概几年啊，20年前，那时候就超想做协作，可是
可是我觉得就是工具不足吧，是不是？当时觉得非常困难的时候，连播，我记得那时候光上网就要弄个大概15分钟，对，不像现在打开大家就可以上了。对，然后去七年前的时候，可能要做 3D 的协作，可能就有困难。可是我们现在很快就可以去做跨国的，所以其实，在新的工具的协作下，我们就一直在找新的方法可以让协作更没有界限，没有不受空间的限制来发生这样子。但 Howard 其实之前跟台南社群的那个接触和连接确实也比较少，可是我觉得这次线上黑客松之后，你会不会觉得就是台南参与者比较有可能能够更深入介入和加入来提案的？当然啦，你看少了这个车程，少了坐电车，不是坐电车，坐高铁的话，你还要一个半小时的车程这样子。嗯，我们线上 delay 时间顶多30秒嘛。对对对，只是我刚发现哦，大家线上的话会必须同时非常多工，就是大家被训练的要非常非常多工，就是你同时可能在看 YouTube， 然后又看 Slack， 然后米居茨的会议室里面又有人，所以这个。可能大家都需要有一点时间再适应这样子。好，来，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人问问题。那没有哎、欸，我有看到一个问题。好啊，那我有看到 Anderson 说，这个可不可以改成用思源的黑体啊，来显示这样子一个弹幕啊，而不是用细明体。那尤其是如果有朋友要用这个客语或台语的文字来留的话，那新细明体未必能够呈现啊。那所以我就想跟大家分享说，今天下午三点去 Just Font 的 GitHub 上会看到 JF Open 的这个粉圆体，粉圆体，粉圆体。对，这是一个全新的，因为我们之前思源送思源黑，那甚至改成什么豆腐屋啊，这些都是黑体跟送体嘛。嗯嗯嗯，但是之前没有一个很好的开放 SIL 授权的一个圆体。嗯嗯，所以今天下午三点会有一个开放的圆体，那我是蛮推荐说我们这个弹幕是可以用圆体，可以试试看。OK OK， 因为这个我们今天用的这些许多的协作工具都是 Ronnie 在这一两个礼拜内开发出来的，所以我也很邀请大家加入那个GDB 的基础建设的一环，因为我们大概要接下来也许还会有一些机会会是线上大松，虽然我很希望实体能够看到大家了。对，那再来，还有没有？我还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看一下哦。Face 问什么？是这个。有没有人要？哦，有没有人要来帮啾松发展？线上大松系统，我们等一下就开个 Google 表，有开一个 HackMD 让大家签名哦。对，好，那Howard 和 AU 还有没有什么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我觉得今天早上的就是各个坑，然后自我介绍那一段很顺畅哎，就是说，就以往的话，我们可能还要一个一个上台，然后还要准备电脑啊，然后接电脑，可能还有问题什么之类的。但那个早上那个就是无缝接轨。然后还有一个很棒的现象是，刚刚就 B 台妈妈在那边吃烤鸡那个画面啊，就是说线上，然后看着线下的 party， 那种线上跟线下结合，它其实是一个很棒的体验这样。所以我觉得这种模式还真的是蛮值得，就是投入更多的一起参与，然后啾松的线上大松系统这个东西的话，刚才提到说可能一开始现在第一次办嘛，可能大家会很忙，应该是说也是很特别的体验啊。那其实经过这一次之后的话，应该也会知道说可能什么样东西可以 proof， 然后让它更顺畅，或者是说什么界面可以结合在一起，那大家之后可能就可以不用再一心多用，那可能在同一个界面里面就可以知道所有的讯息。那这个东西我觉得它是一个很棒的方向了。就是我觉得从我们决定，就是啾松决定要从实体改到线上之后，其实在很短的时间内去想出现在的整合的方法。然后其实在这个星期我们做了非常多次的排练。就是一直不停的排重复的预演排练的概念，
心底100次，实体大概10次之类的吧。对，所以就是我后来看到那个 Ronnie 做那个就是自我介绍表那个轮播，我觉得超疗愈的。我本来觉得天哪，这个怎么会 work？ 结果后来播出来的时候，我觉得哇，这个好好看哦。然后我可以看一整天都没有关系这样子。所以也许以后大家可以打开那个就是打开线上的这个 YouTube， Gov Zero 的 YouTube， 大家可以边工作边开那个画面来陪大家，这样叫做会不就比较不会有一个人孤独在家这个就是 coding 的感觉。我其实还蛮想访问一下那个今天在一个人在家就是看线上的，其实你们两位都是一个人在家，不是吗？目前为止，对不对？你们还没有去任何实体松嘛，所以感觉怎么样？有疏离感吗？还是没参与到的感觉吗？还是真的有嗨到？有一个一定要马上订披萨的感觉。你看到哪一段觉得一定要马上订披萨？因为就是开始看到有披萨出现，你知道，刚好说就是发生在中午，所以订披萨是很适合的。如果是半夜的话，那就是另外一个故事啊。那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因为我们贴宵夜文是 不道德的嘛。但是我是觉得说，在早上贴这种披萨，然后很多人这个自拍嘛，因为刚刚那个巡礼的时候，他就会去问每一组啊，就是现在在做什么、啊。那有的就有食物，有的食物看起来就比较开心。那如果是纯虚拟的，看起来就没有那么开心。那所以这个那个。对比非常的明确，所以你看了巡回几组之后，马上就会有一种啊，你一定要来问披萨的感觉。所以我要跟 V 台湾道歉，我刚本来以为烤鸡是不可能会出现的东西，结果他们说真的会有烤鸡，也有热红酒。对，那 Howard 你在家会觉得没参与到吗？还是很 OK？ 不过对我们来讲，参与感更强烈啊！你看，平常连参与的机会，你要跑到台北去，哦，对不起你，对不起你，对。而且现在你知道吗？你们那个广告墙实在是蛮邪恶的一件事情，你知道吗？我在想说，什么时候订披萨？这样哇，披萨就出现，烤鸡就出现了。所以我们其实是不是应该去洽谈披萨的赞助，对不对？真的，披萨烤鸡的赞助，对不对？好，我们来好好想一下这件事。然后这边有一个问题是哈爸问说 ，LASS 怎么跟 G0V 合作？还是跟 Gov 合作是吗 ？Last 跟。Last 跟 G0 G0V 合作，这个两位可以回答吗 ？Last 怎么跟 Gov Zero 合作？大家有办法回答？就是要参加大松啊，要提案啊，要参加大松，要提案，这个是好狡猾的答案哎、欸，好，这个是好觉得哦，所有人都可以这样回答的答案哎、欸，政委，这样不太好吧？好，我们线下再好好讨论一下好了，但是。U 讲的确实没错，就是就是参加大松提案，对，那其实我们想要多，就是纠中团还有很多参与者都想要把 G0V 的文化精神，我们协作方式推广到更多不同领域去，比如说去不同的场域、不同的城市啊、不同的国家，然后比如说我们今年会有临时小学校这样的计划，对，那这个其实跟 AU 之前做的萌点也有很。那AU 又吃了一口披萨，是番茄中的披萨。那我们今天就差不多聊到这里喽。我知道 AU 要离开，那 Howard 谢谢你，然后我们继续加油。2020 Summit 要赢，欢迎大家跳 Summit 的坑。好，两位说个再见吧。对，好，拜拜，很高兴第一次见到 Howard。好，就是网友见面会。对啊，我好荣幸哦。对，2020三秒要赢。好，拜拜，拜拜，拜拜。